25号台风帕卡是否会来呢？首先要订阅植物先生的频道，还有关心植物先生记得按赞、分享、订阅，打开小铃铛哦，记得强烈推荐。继续完播哟。11日、19日上午10点，在北纬5度，东经127度，南海底部也就是文莱的西北方产生一个低压，给予编号 97W， 中心气压1600帕，热带扰动级别，中心时速30公里，以时速8公里的速度朝西北移动。未来趋势，从卫星云图上可以看到， 97W 与 94B 及 94S 都是处在东南亚区域这一大云雨带里面，因此这3个低压产生共伴效应，相互影响动向。97W 持续向西北方向发展，前几天预测机构预测这个低压系统有发展成台风的几率。依据目前数据， 97W 还是发展的初期，受 94B 及 94S， 风切时速25公里，海温26到28度，赤道上升气流度牵制，发展缓慢地接近越南。至于是否能增强到台风状态，还需进一步观察。与 94B 及 94S 之间的共伴效应，到底 97W 会不会生成25号台风帕卡呢？记得关注再走哦。